如果都是录播，就是试试看吧。对啊，是已经开始了吗？你就是已经开直接始了。上线了吗？对，等一下我把 IG 也开一下好的，好的。大家，IG 也开。好，我们是大叔中文。有人吗？不晓得。好好，没关久都没系。有直播了，对对对对，因为这个大叔觉得啊，还是要跟同学们做一些互动，对不对？对，那今天是我们的第一集，可能没有互动也没有关系，我们大叔就自己自言自这个语，自说自自话。言自对啊，自己唱独角戏啊。嗯，好，那我们今天呢，就是想要利用故事的方式啊，来看看大家喜不喜欢这种新的形态啊。哦对，，Polo 是你，Polo 好 Billa，对，，Polo Billa，你来自哪个国家呀？欢迎你来，你是我们的欢第一位迎，观众，希望不是对，不是最后一位。没事儿，就算现在没看到，后面可以看回看啊。是的，没问题的啊。好，嗯嗯那今天我跟灿叔呢，在讲故事之前呢，我们每个嗯，礼拜都有一个主推的电子书啊，有声书，那对希望大家会喜欢。那灿对，叔，我们这个礼拜要推荐大家的书是什么呢？就是我是谁啊？这是一本这个悬疑类的故事，是茶叔写对的。对，对，然后呢，大家如果喜欢这一类的电子书啊，因为我们现在非常的用心，我们有做繁体版，还有嗯，做简体版哦，所以对都有。而且呢，当你买这本电子书的时候，简体、繁体的版本都会同时给你啊，会同时给对，你。对啊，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如果你是学繁体字的话，我们也有繁体版。然后现在最棒的部分是呢，在我是谁这部小说里面，我们在文章下面加了解析啊，加一些方便你阅读。词语，对对词语解析有拼音也有英文，帮助你理解这篇文章。你再也不需要自己查词典，好辛苦，对不对？对。我们基然后本上把大家就是可能会遇到一些难词呀、生词，觉得哎呀，我要得查一查这个，我们都给你查好了啊，都给你放在下面对，了，大家看的时没错。候就很方便了。对那如果你想听音频，我们当然还有另外的音频，大家可以购买啊，而且价对，格也非常便宜。好，然后这边当然还有英文的解释啊，所以希望大家支持大叔小书屋啊，去购买一下，支持一下我们。好，那么今天当然是我们的说故事时间啊，我们今天的题目是什么呢？灿叔？恻隐之心啊，哎呀，这个词有点难呢，我们解释一下好不好？什么叫茶叔你来恻隐解释吧，之心？我解释不来。好的，没问题。好，恻隐之心哦，就是当你看到，你会感到同情，或者你觉对，得这个人或动物很可怜，你想要帮助他，我们就可以说你动了恻隐之心。恻隐之心，特别对我们会用动了啊，对，动了恻隐之心，动了恻隐之心啊，所以这个词算是一个蛮常用的，而且可以让人家觉得哇，你是中文水平很水高的那平这么种表达。高的吗？啊，对，比如说你马在路上提上看升了这个到了，档次，对，对，你在路上看到了流浪汉，或者是乞嗯丐，或者是受伤的小动物，你会觉嗯。得很可怜，想要帮助他。这个时候，其实你就是动了恻隐之心。恻隐之心，对。对啊，好，要是你没有动恻隐之心的话，其实就是可能相对而言是一个，也不能说你怎么样啊，但相对而言态度是一个比较冷漠一点点的态度，我冷漠。是觉得，对，冷那如漠，果你不但没有动了恻隐之心，然后你反而觉得对方很可笑，那你就是铁石心肠。对，铁石心肠，铁石心肠就是你这个人比较没有同情心，然后你的有点心都不是肉做的，是石头做的，你觉得想想看对，啊，铁石心肠啊，算是指你这个人有点残忍了对对啊，没有对，丝毫的恻隐之心啊。好，那我们在往下讲之前呢，我发现同学们都来了，我好开心哦。好多人呢，对，想不到对，大家还记得我们的直播课都快哭了。好啊，对，好，我们有这些同学哦，让你们亮亮相哦。来，这嗯个刚刚的 Polo 来自莫桑比克，，Polo 欢迎莫桑比克，你好。非洲的朋友哦。还有尼尼基塔基塔同啊，学尼基塔现在是哦，在哎，中国吗？还是？
是他吗？好久没有看到尼基塔了耶哦。是不是？好，这位同学来自荷兰，欢迎啊，佳佳，我们的你好，老朋友，佳佳，老好久不朋友了。见啊！对，好，OK，好，那我们佳佳就开始。其实成天留言，倒也不是好久不见。对，对，每天都见啊。嗯好，还有这个 Merlin 同学，其实今，Merlin，天哎，好多人看了啊，Daniel 欢对迎。对，好，那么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故事，说明大家还是喜欢大苏的啊。对，感动，快哭了。来，那这个参数我们来念一下。好的。放学后，小雨看到巷子里坐着一个可怜的老爷爷，他心里想：这么冷的天，老爷爷怎么在这里？哎呀，小雨的声音好可爱。好，那这个故事一开始呢，就是小雨呢，他放学之后发现了一位很可怜的老爷爷啊，在巷子里对，坐着。嗯然后他心里想说，老爷爷为什么在这里呢？天那么冷，嗯，为什么他不在家里面呢？家对呀，里比较温暖啊，对不对？嗯好，所以从这一句我们就看得出来，小雨是个有恻隐之心的女孩子，对不对？对，或者是同没错。情心，对不对？同情心，嗯对啊，这个 嗯，empathy 同情心。好，那我们就再继续往下看啊。好，来，小雨想起妈妈的话，不要跟陌生人说话。嗯，但看到爷爷无助的眼神，他动了恻隐之心。他问道：“老爷爷，您饿了吗？”好，哦有小雨的声音，很小雨。我喜好，欢表演。对，很棒啊。嗯小雨呢想起了妈妈的话，这嗯，个这个灿叔，你会不会交代你的儿子瑶瑶说，有些路上遇到陌生人要特别注意？会，因为现在感觉有时候社会不是很安全嘛，就总对。会有这种想法。对，对，没有错。然后通常爸爸妈妈都会跟孩子说，如果有陌生人拿东西给你，你不要拿，千万不要吃。嗯，不要吃啊，因为可能是毒品啊，或者是一些奇怪的东西啊。那对或者是陌生人跟你说话，其实他是有企图的，他可能想骗你，或者甚至绑架，对不对？很严重。对，对啊，所以现感在觉这个就的社会，像这种怎么说一个词儿叫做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汤这哎，对种感觉，对对对，就是一些坏人真的让我们慢慢对就是人之间的那个信任慢慢就没慢慢，有了。没错，其实本来说嗯实话，真的是人都大部分我是觉得是热心肠的，是善良的，特别是嗯，孩子们。对但是总有一些坏人，他要去打这些孩子们的主意，对不对？对，嗯所以哼。总是让人觉得不放心，大家越来越不放嗯，心，所以人和人之间的距离就越来越远了。有时候，这个我同意灿说哦，因为就是有那一个两个坏人，他可对，能绑架了小孩，他可能骗了小孩，所以家长就会很紧张，也很警很紧惕。张。对，对，所以这个我们就要特别注意，就是说，其实我们中文还有一句话叫做防人之心不可不可无，无，对，害人之心不可有。不可有，对，对，所以对方看起来再和善，我们都要有防范对方的心啊。特别嗯，家长会这样子告诫孩子们要特别注意啊。对，好，哦，我们的会员呢？哦，欢迎你来啊！太，crazy，棒了，对，我真还不会念呢。好，不是，我说那这个他是那个 crazy，我说 crazy，啊，好，那小雨呢？他看到爷爷无助的神情哦。当一个人嗯很无助的时候，嗯，会是什么状态呢？如果很无助的时候，无助的话，感觉是没有希望嘛，自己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你看那个没有图上那个老爷爷，就是很无助的感对，觉。他不知对道该怎么面对未来对，啊，可嗯，能需要帮助，他自己没有办对，法帮助自无助己。就是没有人帮助他嘛，他觉得没有人会在乎他的这种感对，觉。对，好，那小雨呢动了恻隐动了之心恻隐之啊，心啊，很重要的表达，请大家记起来。一定要记他就问，住啊。嗯，对，老爷爷，你饿了吗？你要模仿一下，咱俩没办法。比一下谁模仿的更好。好，我们等一下来比一下，看哪个大叔比较会模仿小雨的声音。好，来，灿叔念一下啊，我要模仿老爷爷，等一下。好，来，老爷爷抬起头，有气无力地说：“啊，就是没有力气说话，没有力气，感觉好像中气虚弱，不足，对不对？嗯啊，很虚弱啊。嗯，是啊，孩子，今天还没吃饭呢。啊，啊，嗯，
小雨听了，没读完是吧？对对对，还有小雨听了，拿出书包里的面包，说：“您拿去吃吧。”好，OK，哇，我们从这一段看得出来哦，老爷爷真的很可怜，他很无对，助，因为他连饭都还没吃呢。所以呢，是啊，这个老爷爷抬起头来，抬起头就抬是你的头起头，本来都低低的，然后把头抬起来啊，对，从低往上抬的感觉，有气无力，我觉得是个很棒的成语啊，就是是，很虚弱，没有力气。什么时候会有气无力呢？没吃饭有气无没吃力。饭没吃饭的时候，或者是你运动过度了，很对累了，对对，工作过度了，已经没有力气了，有是的，气无力。是的，那老爷爷的状况可能是很久很久没有吃饭了啊。是的，是好的，好的，好，那这个老爷爷说：“是呀，孩子，今天还没吃饭呢。”啊，这个是呢，不是呢啊，呢。对你了变成了，对，今天还没吃饭呢。好，小雨听了之后，他就拿出书包里的面包。诶，小雨书包里有面包啊，可能他早上还没有吃吧，哦。然后也可能他就说，有零花钱去买的。有可能啊。他说：“您拿去吃吧。”啊，好哇，很有恻隐之心的小女孩。那我们看这个老爷爷看起来好像也无害嘛，哦，好像不会害人，对不对？对呀，要是我的话，我也会帮助这个老爷爷啊。是的。好的，我们再往下看。好，来，灿叔念一下。小雨坐在老爷爷旁边，听他讲年轻时辛苦的生活。小雨安慰他说：“人生好难啊，但您一定会找到希望的。”哇，听到小雨的声音，如果我是老爷爷的话，我一定也会觉得重新燃起了希望。啊，这对，个孩子这样鼓励我，那我一定要很努力，对不对？啊，不要，就是可能老爷爷觉得就是人生有时候觉得没有希望啊，人世对间有点冷漠，但是小孩对子给了他这种希望，给了他这种对，安慰，对，没错。温暖的感觉。小孩子，对，小孩子总是想法比较单纯啊，但是我们对，有时候会被这种单纯的心理跟言语所温暖、所鼓舞，对不所对？哦，感动，对，对，所感动。有时候听孩子说话，你真的会觉得，诶，内心开心多了，好像没有那么多是的，烦恼了。哦，是的，好，那小雨坐在老爷爷旁边，所以他们就坐在一块儿啊，坐在他的旁边啊，然后听老爷爷讲他年轻时辛苦的生活。所以我们可以想象，老爷爷年轻的时候，可能为了照顾自己的家庭，他接了很多工作，然后每天对，很辛苦。那可能现在年老了，小孩都长大了，可能都忙着工作，就嗯，疏忽了老爷爷。老爷爷最后变成流落街头，哦，对，很可怜，对对很可怜。对，刚刚我们说流落街头什么意对，思呢？就是可能就像你因为没有钱没有或怎么样，家了，感觉是，对，对，那怎么样的人会流落街头呢？可能是流浪汉，啊，或者是我们曾经有我们有一些国家发生的战争，那可能人民就会流落街头。最主要你就是没有家了，其实没有固定的对房子住了，就只能流对，落街头，随便找个地方，就可能大桥下呀、公园里啊，你只能是对对付着睡一个晚上那种感觉。对，就是无家可归的人。可能是的，各位同学在你们日常生活中可能在路上在街上，可能都会看到一些流浪汉流落街头，无家可对，归啊。那老爷爷就是这样的状况。那小雨安慰如果我们安慰一个人，会是什么状况呢？参数安慰就是什么样的希望他人会需要更好嘛。安慰？对对啊，对，你会觉得他很可怜啊，就是或者嗯，不管是身体状况还是精神状况，你都会去安慰他，希望他变对好一些。对，对。那有时候像你的朋友他可能考试考得不好，或比赛输了，那可能他很伤心，你就可以去安慰他你安慰所以他就是没事儿，你下回肯定会考得更差的。这个不是安慰啊，这个是挖苦他，对不对？对，啊，对。那我觉得我们有时候身边的朋友或家嗯，人心情不好的时候，或遇到挫折的时候，我们是需要去安慰他的。比如说对，像灿叔，可能你老婆灿嫂，可能嗯，工作上遇到了一些困难，你也会去安慰他，对不对，对？安慰他，啊，陪伴他啊，听他倾没错。诉，对，这是很好的安慰、陪伴、倾听
倾听对方有什么样的烦恼呀，烦恼，你都可以听一听。我们要适时的当一位倾听者对，倾听是很重要的，很重要的那小雨就是一位倾听者他听爷爷年轻的时候辛苦的生活，然后他说人生好难啊。他共情了，我觉得他共情了，这就是共情的能力了。没错，而且小雨这样说的时候，我也会共情，我就觉得真的耶，人生好难是呀。但是呢，人生再难，我觉得一定都还是会有希望所以我们不要放弃自己好，这小雨就像一束光一样照进老爷爷的心房，可以这样说。对，没错好的，我们再往下看好，来阐述念一下。天色渐暗，小雨对老爷爷说：“我得回去了，您保重。”老爷爷眼中带着不舍，说：“谢谢你，孩子。”哇，念得真好。好的，天色渐暗就是什么意思？天色渐暗，慢慢的暗下来，就天越来越黑了。对，快要天黑了，可能晚上5点6点天快黑了。对，傍晚的时候，慢慢的就可以说入夜嘛，对不对？入夜，对，慢慢对，天色渐暗或你可以说天色渐渐变暗了，口语一点可以这样说是的，是的。或天快黑了，更口语可以这样说，天快黑了好，小雨对老爷爷说：“我得回去了。”有点滑稽，怎么回事？滑稽的小雨，我得回去了，还是用正常的声音好了。我得好，这个得就是必须了，一定了，对，必须一定要回去了，不得不回去了，不得不，你一定要做某一件事情。那所以特别注意，它是个多音字我得回去了，我一定要回去了，我必须回去了。您保重。好，这个表达，我觉得算是比较正式的用法，对不对？对，你特别对长辈就说保重，我觉得是很好的。对，保重这个特别用在很正式的场合，就像这个状况，对长辈说保重身体。我们有时候说保重身体对，保重身体，照顾好你自己，保重身体。所以各位同学，如果你以后跟老人家说话或跟长辈说话，最后要跟他说再见的时候，可以说您保重。哇，听起来很棒，很贴心。保重或者照顾好自己，照顾好身体都可以。对，我如果是老人家，我听到这句话，我觉得这个年轻人真懂事很有礼貌，讲这个话很有礼貌好，对，照顾自己好，OK， 不舍是舍不得，就舍不得嘛，舍不得小姑娘走，对。那这个老爷爷眼中带着不舍他的眼神里面有这种不舍。不舍就是刚刚这个同学说的舍不得，舍不得小雨离开，对，没错，因为小雨好像给他带来了希望，又帮助了他，带来了温暖，对，又给他面包吃，所以小雨要离开他，他总是觉得不舍，特别老人家是需要人陪伴的，对不对？是的，是的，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小雨陪伴他，那现在他要离开了，当然他会舍不得舍不得。好，我们看一下一些同学的留言来灿叔念一下这个同学的。有一天我看到了一个老人，他坐在路边，他的衣服很脏，然后我给了他5块钱。日常生活中我常常会做这样的事这个人很好，这个同学不错。哇，这位同学真的是有恻隐之心是个好人。对好，给他5块钱 OK， 这样很好，因为有时候真的非常多人是需要我们的帮助的。对，需要我们的帮助，所以我们有时候不希望这个世界变得太冷漠了，人和人之间不要太冷漠。我小时候这个学习的时候，老师就鼓励我说各位同学，你们一定要日行一善每天做一件好事情所以以前我们都被教育成说，看到了需要帮助的人，我们一定要去帮助他，帮老爷爷老奶奶他们要过马路，扶着他过马路，我们要日行一善以前都会这样鼓励小孩子们那现在时代不同了，现在就是说路上看到陌生人要小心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和整个社会这个比如说互联网兴起有很大关系，因为负面的新闻很快就推到你的眼前了，你会觉得怎么这么危险，那还是小心点得了。因为这2天好像就
中国又发生一个事儿，还挺严重的，就是一个老人家50、60岁，他开了一个越野车，哦，开珠到人群，江那里对不对啊？对对对，人群里头撞死了对对对35个人， ，30次，对对对对真的对太夸张。所以你就会觉得这种日常生活里头，你的莫名其妙的会出现这种事情，所以让对人和人之间的信任感就越来越降低了。对，没错，嗯，人和人的距离好像越来越远了啊，是的，越来越有疏离感了啊。特别我们是的，说现代人啊，有时候嗯，你邻居是谁你也不认识，对，然我到现后呢，在我邻居是谁我都不知道。对啊，那就是说嗯，以前的那个时代，邻居啊都很熟悉，对不对？然后对呀，你有多的菜，有多的什么，都会分享给邻居啊。对，而且会对叫邻居的小孩过来吃饭呀。我小时候成天对去邻居家吃饭的。对，对，所以现在可能真的时代不同时代了。在变。嗯，以前老师叫我们日行一善，现在老师叫我们小心陌生人。小心哦，所以对啊，所以这保护个好自己，有时候好好照顾自己。对，现在也很感慨了啊，时代也对对，跟以前非常不一样了啊，不晓得同是的。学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啊？好，那我们再往下看啊，来，嗯，嗯，有了，回到家后，小雨把这事儿告诉妈妈，妈妈皱眉道：“万一有危险怎么办？”小雨低头不语，但心里仍相信老爷爷是个好人。哎呀，我觉得小雨真的是个好女孩儿，对不对啊？对，那小雨回到家之后，小雨把这件事情啊告诉妈嗯妈，妈嗯妈皱眉，皱眉就嗯，是皱着眉头。对。嗯，那我们皱眉的状况就是你可能对某一件事情不满意，对不对？不满意、不认同，对，都有这种状态。或甚至有一点生气，你就会皱眉对，啊。比嗯如说，老婆说：“老公怎么你又不洗碗？”老婆就会皱嗯眉。嗯或者是老公工作怎么又加班这么晚才回家，又皱眉嗯，啊。皱眉。我每次我想到皱眉，就会想到老婆都会皱眉。好，万一就是假如的意思啊，假如对，如果如果有危险危怎么办呢？怎么办对，呢？那妈妈其实也是关心小雨啦，我们不能说妈是。妈错，对不对？也害有时怕小雨候出，对啊，遇到危对险呀，对，对，有时候这个父母亲都是出于关心，所以有时候说话可能会让小孩子觉得你怎么这么啰嗦，或你怎么这么怕事情呢？我不会发嗯生什么事的啊。有时嗯，候家长是会很关心小孩的啊。好，所以我们也不能说妈妈有错啊。家长对好，孩子有责任的嘛，希望有责他可任，能健健康对。康、平平安安的，对，对，然后小孩有时候想法也比较单纯，对不对嗯。啊？他不会去想到人心险恶。我突然想起一个事情，一个嗯电影，就是《少年派》那个奇幻漂流，啊，就对对李安那个对对对电影，对那里头不对是那个派他们小时候家里有个动物园嘛，派小对，时候就去喂那个老虎吃的，嗯哼，那其实小孩子会觉得没有关系，喂老虎有什么危险，但是他爸爸嗯，让他亲眼看了一下老虎是怎么吃东西的，就让他哦，告诉他其实是很危险的一个事情。对对对，让他有警惕之心啊对对，啊啊！佳佳说日语也有一一日一日一善的说善法，啊，所以这种美德好的行为，每个语言我觉得都是共通的，都鼓励大对对对，家做好事啊。好是的，，OK，然后小雨低头不语，低着头不低头说话，不语，对，对，嗯，通常低头不说话，就可能是你可能不认同对方说的话，但是又不好意思反驳对方对，或者说低觉得自己头不语错了，也会啊，低头认错，不语啊，对啊，你就认嗯错，低头嗯，是我错了，对不起，或者低头不语，可能也是心情不好吧，你低着头不对，想说话也都有，啊，所以可能很多种情况，那基本上就是你低着头不说话啊。对，好，心里人相信老爷爷是个仍然好人，相信，是个对啊，好人。对，没有错啊。好，OK，我们再往下看，最后好，几天后，小雨看到老爷爷被志愿者带走，接受妥善的照顾，他为老爷爷感到开心。对啊，果然是个很棒的结局，Happy 对 Ending 啊。对对，好，那几天后，小雨看到老爷爷被志愿者带走啊。嗯，好，志愿者这个在台湾叫茶叔就是志志工，愿者，对对，我是志愿者，在台湾叫对志工或义工啦啊，在大陆叫志愿者。那其实我不晓得在大陆，在台湾有很多这种，就是他们会去关心流浪汉
或嗯嗯，街头老人的这种组织那这些哦，志愿者就会来特别去关心这些老人。那如果有需要，也会把他接到一些老人中心去照顾他们。哦，那这个老爷爷呢，被志愿者带走之后呢，接受了妥善的照顾。好，嗯，这个表达，我觉得大家可以学起来要怎么对，说要怎么去形容照顾是很好的、很好的照完顾，善的、妥善的照顾，对，妥善的，这个是很常用接受嗯，妥善的照顾，表示这个照顾呢是很完善的，是很好的。老很体爷爷是会贴的，对，很体贴的，老爷爷是会受到良好的照顾的这个叫妥对，善的照顾，请大家记得这个表达好，那小雨为老爷爷感到开心开心，嗯，对。好，那也证明了这个小雨当初帮助老爷爷是对的他可能让爷爷重新燃起了对生活的这个希望，希望对。嗯，好，那这个我们今天聊到这里我想要问一下灿叔，如果你是嗯，小雨，你会帮助老爷爷吗？如果我是小雨，那嗯，我会吧，其实我是这么一个人，我愿意做这对种事情。小时候我爸对妈也教我，就说还是要有恻隐之心啊。比如说对以前我对记得过年的时候，不是有时候有些人他其实也在流浪在外头，他有时候会对过来，就是说能不能帮我们给点钱呀什么的，对对我们好过对对对，年啊什么，我妈都会嗯嗯给他们，都嗯，会做这种事情。对我觉得这个东西还是家长的潜移默化有用的。对。而且我嗯，觉得，如果你看到对方真的需要照顾了，真的对。需要帮助的时候，真的也不要迟疑，因为虽然这个世界上骗人的人也蛮多的但是的，是的，是有的人他就是在街头流浪，你也知道他是天天在这里，可能没有饭嗯，吃，可能风吹雨打的，也没有一个遮风避雨的地方所以其实，在你能力范围之内，然后于己无损的状况底下，你可以帮对对对，助对方，这是是的，好事情我觉得大是的，家也不要太过于警惕，太过于警戒，反而很多需要帮助的人失去了妥善的照顾，那我觉得嗯嗯，这样对这个社会也不太好。那当然，对，基本的警觉心还是要有，比如是的，说，如果有人跟你要钱，然后你看他穿的这个，哇，其实穿的还是个样子，对不对？对穿的这，那跟你要钱，你可能就要有点警惕，或许他在欺骗也有可能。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现代的社会比较复杂，大家可能要更小心的去面对帮助别人这件事情对，好，我就觉得其实做家长也有责任了。就是我之前记得我们小区就是那个门儿啊，它是那种，按一下它会开的那种门儿。之前有个哦，小孩儿就是因为看到后面有老人过来了，把那个按着对长按着，那个门儿就不会关上嘛，不会自动关上嘛。对然后他爸爸后来还训我们看他走远，他爸爸还训他：“你管什么闲事儿呢？”对对对，会有这种人，对对，我是会，觉得是这个样子。但是我们对在教育瑶瑶的时候，还是觉得，反正首先要懂得有礼貌，其实有时候别对，人你要懂得感恩，而且嗯，有些力所能及的事情也要去做。对，对当然就是说平常有些像你说的，也有些感觉是有些危险的行为，当然会让他尽量的去不要去做这些事，避免吧，也对是有。但整体而言，我们还是相信这个世界上好人比较对多的。嗯，对，没有错。然后呢，而且我觉得在中国文化里面有一句话说，呃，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然后哎，常常会有自扫门前雪这样的观念。莫管他那人瓦上霜，对，对，嗯，那可能这样的一些观念，可能也让人家觉得我把自己管好就好了，没事不是，要去惹麻烦，不要去淌浑水，对不对所以嗯，这个我觉得还是看情况吧。大家如果觉得于己无损，然后有余力帮助需要帮助的人，肯定是好事是的，是好的，，OK，那我们今天呢就聊到这儿希望嗯，大家喜欢今天的故事。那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请你一定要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对，我们对，喜欢大叔的这个说故事单元。嗯，是的，那如果很多人觉得不错，那我们下星期三我们一样会用直播的方式来讲别的故事，很有趣的故事嗯，好，那么今天就到这啦，佳佳是喜欢的，太棒了。那好的，希望大家多多起码有一个喜留言。欢了，哦，好，好感动。
那就是也希望大家支持大树中文，你可以成为大树中文的肉，也可以对成为或者到我们的小书屋去买一些有声书支持我们。对，是的，那今天就到这了，谢谢大家，我们下一期再见喽，拜拜拜。拜。